然后来关心俄乌战争的战况焦灼，乌克兰最近就传出士兵长期参战，没有足够的休息时间，不堪负荷，所以导致逃兵数量激增。乌克兰议会现在提出了一项逃兵如果自动返回，那你就不用受罚的法案，获得了多数议员支持。提起机枪瞄准目标，乌克兰军事演习不停歇。俄乌战争已经进入第三年，目前仍然处于焦灼状态。乌克兰军事领导阶层最近又面临了一项棘手的问题，就是逃兵数量变多。光是在今年上半年，乌克兰当局就启动了 2.9 万名乌军逃兵的刑事诉讼案件，约每14名士兵中就有一人是逃兵。逃兵人数激增的主要原因是士兵长期战争导致疲惫不堪，心理状态不佳。乌克兰媒体已经多次报道士兵在前线附近长期驻守，却没有足够的休假。由于士兵严重短缺，逃兵数量众多，如果政府将他们监禁，恐怕对战争没有帮助。因此乌克兰议会多数议员在七月对一项关于逃兵无惩罚重返军队的法案表达支持。根据这项法案，乌克兰的逃兵如果自愿重新加入军队，将可以不用受罚。虽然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最近从北约取得了新型 F-16 战斗机的军援，但目前仍然对未来几个月的军事能力感到担忧。乌军高层表示，在乌克兰东部和南部长达1200公里的战线上，正面临着士兵不足的情况。欢迎新闻周安格综合报道。来关心美国大选，民主党准总统候选人贺锦丽的副手人选终于出炉，由明尼苏达的州长华兹来担任，凸显民主党想要甩掉奥巴马、希拉蕊跟贺锦丽满满的精英感，着眼要拉高选民共识。从华兹的背景也可以发现，他拥有很多特质，能够引起摇摆选民的认同跟支持。美国民主党总统候选人贺锦丽的副手人选揭晓，最终由60岁的明尼苏达州州长华兹出现。Listen, I want you to do this with me. Let's do this together. Would you be my running mate and let's get this thing on the road? I would be honored, Madam Vice President. 第一时间，贺锦丽不仅拍了短片，也在社群平台正式宣布副手。华兹也表示，能与贺锦丽一起参与这场竞选是他一生的荣幸，他会全力以赴。而深入探究可以发现，这位看起来乡土务实感的州长有着亲民感的特质，能吸引摇摆州选民的认同和支持。Hey Minnesota, Governor Walz here out at the state fair with my daughter. Hello.平常的华兹就像邻家大叔，还带着女儿一起玩游乐设施。而本来知名度不高的他，最近在大众眼前亮相，以平时用语攻击川普的副手范斯，没有过于刻薄，赢得了一些民主党粉丝。He certainly in terms of style and his presentation.He is quite different from Kamala Harris in terms of a Midwestern kind of folksy, prairie populist sort of demeanor. And even actually, if you think about the way he dresses, which is often pretty casual, we've seen him in t-shirts and polos, that is sort of the polar opposite of the dress to the nines kind of style that we see with Kamala Harris.还有眼尖记者发现，华兹的 T 恤不是政客装清明时找来的衣服，而是一看就知道是穿旧衣，领口有荷叶边的那种。这种随时暴露的清明感，也意味着民主党想甩掉奥巴马、希拉蕊到贺锦丽的满满精英感，希望着眼拉高选民的共鸣。尤其华兹耕耘中西部多年，有望吸引中产阶级的支持。It's about your future. It's about your family.And Vice President Harris knows that. She too grew up in a middle-class family. She too goes to work every day, making sure families cannot just get by, but get ahead.华兹出生于美国中西部内布拉斯加州的平凡家庭，父亲是一名公立高中管理员。华兹年轻时曾加入陆军国民警卫队，之后也曾被派到欧洲支援反恐任务。同时，他多才多艺，曾经担任高中社会课老师和美式足球教练，执教跟军人经历都表现不俗，获得赞誉。而退役后的华兹投身政界，2006年首次参与明尼苏达州众议员就成功当选，而且他的选区。过去一直是共和党的票仓，却能在如此地点以庶民特质获得选民的认同。他之后持续连任，直到2022年当选明尼苏达州州长。Perhaps one of Walz's strengths is that he can speak to the kind of voter that was not particularly drawn to Hillary Clinton in 2016, but evidently swung back toward Joe Biden in 2020, which is an older white moderate voter.
另外，华兹年纪只比贺锦丽大几个月，而华兹本人拥有枪支，爱好打猎，这通常有助在农村地区拉票，显示贺锦丽挑选华兹不仅能巩固民州，也能让农村背景的华兹抗衡川普副手范斯小镇出身的背景。环宇新闻吴光成综合报道。好，我们来关心中东局势。哈马斯在6号宣布加萨领导人辛瓦要担任成为新的政治领袖，接替已经遇刺身亡的哈瓦尼。这也显示哈马斯将会对以色列要采取更强烈的反抗态度。中东局势现在持续升温，黎巴嫩的真主党最近也再次强调要对以色列进行强力有效的回应。美国跟各国都密切协商，要避免冲突升级。以色列战机低空飞过贝鲁特上空，让城里的民众都听见了战机呼啸而过的声音。黎巴嫩真主党领袖纳斯拉勒预定6日下午针对高阶指挥官舒库尔遭以军轰炸而死进行演说，因此以军战机白天飞越贝鲁特，市井意味浓厚。بعد اغتيال الشهيد القائد سيد فؤاد حزب الله أيضا يرى نفسه ملزما بالرد وإيران ستود وحزب الله سيود والعدو ينتظر ويترقب ويحسب كل صيحة عليه يحسبها هي الرد。而继哈马斯领导人哈尼亚遇刺之后，六日哈马斯宣布，哈马斯高层策划10月7日攻击事件的辛瓦将会接替他担任哈马斯政治领导人。这也显示了经过10个月的残酷战争，哈马斯采取了更强烈的反以态度，也表示以哈达成停火协议恐怕更加遥遥无期。以色列军方对这项消息表示，辛瓦将会加入上个月遭以军击毙的哈马斯军事领袖戴夫的行列。It's urgent that everyone in the region take stock of the situation, understand the risk of miscalculation, and make decisions that will calm tensions, not exacerbate them. That's particularly true given the decisive moment that we're at in the ceasefire negotiations in Gaza.拜登六日在白宫与埃及总统塞西以及卡达国王塔米姆通话，协调劝阻各方切勿升级冲突。而也有两名伊朗资深官员透露，普丁亲信肖伊古在拜访伊朗时曾为普丁传信，呼吁伊朗不要在报复打击中针对以色列平民，以避免战事升温。华视新闻发言之综合报道。也在动荡的是孟加拉，反政府示威成功已经迫使总理哈希纳下台。孟加拉在6号解散了国会，同时宣布接下来的临时政府会由诺贝尔奖得主尤努斯来看管。在示威期间，对示威民众进行血腥镇压的上千名孟加拉警方，现在也向大众道歉。在孟加拉总理请辞的隔天，首都达卡似乎恢复正常。但街上指挥交通的却是参与学运示威的大学生们，因为在国会解散、警方罢工之下，没有人能指挥交通。তাই আমরা ঘোষণা করছি যে আজ দুপুর 3টার মধ্যে এই ফ্যাসিস্ট হাসিনার যে জাতীয় সংসদ সেই সংসদের বিলুপ্তি ঘোষণা করতে হবে। যদি আজ বিকাল 3টার মধ্যে এই জাতীয় সংসদের বিলুপ্তির ঘোষণা না আসে, তবে আমরা কঠোর কর্মসূচি দিতে বাধ্য থাকব。在学生下达通牒后，军方、政党领袖和学生代表展开会谈。之后，总统沙哈布丁同意解散国会。同时，在学生的要求下，孟加拉当局也同意任命诺贝尔奖得主尤努斯担任临时政府的领导人。尤努斯曾是名成功的银行家，在2006年因为给予贫困民众低利息的小额贷款而获颁诺贝尔和平奖，但在隔年试图要组成政党后便屡屡遭到调查跟定罪，如今将带领孟加拉新的临时政府。而另一方面，这波暴动平息后，上千名在示威期间与示威学生发生严重流血冲突的警察则宣布集体罢工。他们在声明中向无辜学生致歉，并表示只有在警方同仁的安全受到保障时，才会回到岗位工作。华语新闻发言之综合报道。好，现在贺锦丽选择了华兹来担任副手，两人更在6号是和首度合体，在宾州来造势，向支持者喊话。
而值得一提的，就在贺锦丽宣布副手之后，短短不到一天的时间，华资的参选就吸引了超过6.5亿台币的竞选资金，可见这个吸金力道势不可挡。美国副总统贺锦丽与新公开的副手华兹首次一起登上宾州费城的造势舞台，现场气氛非常雀跃。贺锦丽打头阵，说明为什么华兹就是他要找的人。Since the day that I announced my candidacy, I set out to find a partner who can help build this brighter future. A leader who will help unite.Our nation and move us forward. A fighter for the middle class. A patriot who believes, as I do, in the extraordinary promise of America. 贺锦丽看中华资相似的中产阶级成长背景，容易获得摇摆州选民的共鸣。不过，令各界感到惊讶的是，以前鲜少出现在大众视野的华资站上宾州造势舞台，气势以及表现都可圈可点。Like all regular people I grew up with in the heartland, JD studied at Yale, had his career funded by Silicon Valley billionaires, and then wrote a bestseller trashing that community. Come on!That's not what middle America is. And I gotta tell you, I can't wait to debate the guy. 话音刚落，现场观众连忙拍手叫好。华资现年60岁，与贺锦丽年纪相仿，知名度不高的他能在民主党的竞争对手中脱颖而出，成为贺锦丽副手人选，堪称是一场惊奇之旅。其实华资除了来自村庄，具有亲民形象，可以和进步派色彩浓厚的贺锦丽互补之外，从政的硬实力也是有目共睹。Protecting abortion rights, protecting LGBTQIA rights, legalizing cannabis.Paid, you know, leave, and then universal school lunches for breakfast and lunch for all kids, regardless of income level. So I think that was pretty awesome to see come out of the state. It makes me proud as a Minnesotan that he is going to be represented and that he can represent our state. He has obviously gone through quite a bit in our state with the events that happened around 2020.So he's got a lot under his belt. I know he's a family man and likes to get around the people, which I see as a great attribute to have. 华兹目前是明尼苏达州州长第二任期，也是民主党州长协会主席，有12年国会资历。担任州长期间政绩斐然，具有跨党派协商的经验，在民主党内获得许多支持。加上华兹熟悉铁锈带保守派选民关心的民生经济议题，过去曾大刀阔斧投资教育，扩大工人权益，为工人家庭减税，降低处方药价格，受到民众爱戴。华兹因此被视为巩固美国中西部蓝墙的角色。He drove our economy into the ground, and make no mistake, violent crime was up under Donald Trump. That's not even counting the crimes he committed.而华兹的登场的确也帮民主党增加话题与热度，从竞选资金就可以看出来。就在贺锦丽宣布副手人选后，仅仅不到一天的时间，华兹的参选居然马上吸引了超过6.5亿元台币的竞选资金。而华兹和贺锦丽都超级吸金，贺锦丽的竞选团队还在竞选网站上贩售迷彩棒球帽，写着大大的贺锦丽华兹，每个大约1200多元台币已经全数售完，预计这些竞选周边的贩售能在为民主党的竞选资金带来显著的进账。环宇新闻吴光成综合报道。好，产经方面，美股连三天暴跌之后，6号终于出现了反弹的情况，四大指数全面收红。而对此，就有多名华尔街的分析师认为，虽然未来波动可能会持续，但是投资人对于美国经济衰退的恐慌确实有点太过头了。甚至联准会的官员也出面降火，说目前美国的经济仍然稳固。全球股市暴起暴落，包括日经、南韩综合股价指数这几天不断上冲下洗，美股也一样，在连跌3个交易日后，6日终于回神了。So you had a number of factors
that drove the marketplace lower yesterday. Most likely the weakness in the jobs report on Friday, but that was compounded by a Japanese carry trade that is beginning to unwind, which of course is really borrowing in the cheaper currency, the Japanese yen. 贝莱德投资策略师梅菲尔德表示，未来几周内出现波动并不会令人意外，但目前股市对经济衰退的恐慌仍然有些过头。有投资组合经理人表示，回顾历史数据，一年出现一次10%以上的下跌回调和修正，都还是在健康股市的正常范围。而拥有利率决策投票权的旧金山联准银行总裁戴利也在一场活动上表示，当前的经济状况是有减缓，但还没有到衰退的地步。The unemployment rate is still low by historical standards. The job growth is about at the rate that new entrants are entering the labor force. So, what's the concern? Well, the concern is that we won't just land at this relatively good and balanced place, but that will continue to deteriorate, and softening will turn into weakness. And we don't see that right now.不过，虽然科技股在六日多有回涨，许多财经专家仍认为，散户在各种利空消息下仍会持续卖出，因此近期之内科技股的卖压仍然不会消除。欢迎新闻发言之综合报道。台湾高等教育展在印尼雅加达、坤甸、万隆、泗水和棉兰共五大城市展开，总共有57所的台湾大专院校参展，推广台湾优质教育。同时，印尼政府也提供每年100位学生赴台实习。由印尼留台校友会联合总会举办的第八届台湾教育展在雅加达、坤甸、万隆、泗水、棉兰五大城市展开。印尼呢，是我们一个重点的一个市场。那我们希望，有更多印尼的学生到台湾来念书。台湾的高等教育，不管是在科技、在 business、在人文、在工程等等方面，都有非常杰出的表现。台湾的教育部的统计，在2012年的时候，印尼到台湾念书的年轻人已经是有16700多位了。我相信这个数目了还会再进步。现在是在台湾的统计是到台湾来念书的外国学生的第二名。台湾优质教育和先进的科技培育出许多专业人才。留台生在学成归国之后，可贡献所学，为社会国家贡献力量。台湾的大学除了那个很多科技好似 AI 越来越进步，尤其是半导体，是对我们以后国家的发展是非常有用的。Dan prospek teknologi di sini sangat bagus. 为了推广教育，印尼政府在今年也推出了 ISMA 教育政策，每年将提供100位学生赴台学习课程。印尼政府呢，今年实施 ISMA 教育政策，提供240名交换生到台湾与15所大学进行一年的学习课程。台湾教育部侨委会及各大专院校都有提供不同的奖学金，希望有更多的印尼生申请到台湾升学。华语新闻部一线雅加达采访报道。好，再来看到新加坡政府希望能在2030年达成有1/3的食物能够从当地采购，以防粮食因为气候、疾病或者战争等等的因素而被中断。而现在为了稳固自产粮食，新国政府也找来了台湾专家，靠着养台湾雕来帮助新加坡达成2030年自产自足的愿景。食欲好，活动力佳，再加上新加坡四季温暖，每一条鱼游得生猛有劲。这里是新加坡西北部靠近马来西亚柔佛的海上渔场，大约5000平方公尺，每个月能够生产15公吨的台湾雕。新加坡想要实现2030自产自足，需要满足新国人民大约30%的营养需求，如何提升上游的产能就显得至关重要。新加坡有高达90%的粮食依赖进口，随着极端气候的频繁发生以及国际情势动荡，不仅影响了新加坡进出口贸易，更连带冲击了粮食安全。为了巩固自产粮食产学绞尽脑汁，着手找解方，像是透过改良来增加水产产量。这个最重要的条件，第一个
鱼苗要好，鱼苗我们都是经过特别挑选的，不同的品种下去做不同的交配，所以这个东西它成长的速度又快，而且比较均匀，这是第一个。第二个饲料呢，我们要用好的饲料，而不是所谓便宜的饲料，那鱼就长不好。养殖渔业靠天吃饭，当气温和雨量少了中间值，巨额损失的另一面就是渔产欠收。用产量扩增应对环境威胁，有效提升产能。鱼只肥美的前提是能够健康长大。天气变化也是有对水啊，什么东西有影响一点啊，可是小疫苗最重要，大鱼什么东西哦，只是它怕它缺氧，天气一变它会缺氧。缺氧啊，你有设备这些东西你也不怕。只能要你会要设法在全球气温和冲突情势之下稍微找回供需重心，但进口食品早已占据新国人民的日常，要减少依存度哪有这么容易。我们现在因为有经过新加坡食品局的一个帮我们统筹，让我们就是变成相当于是个合作社的状态，全部大家一起供应于这些厂商。全球人口不断增加，世界各国都必须面临粮食不足的危机。对粮食自给率相当低的新加坡来说，更是严峻挑战。民以食为天，虽然不确定2030年新加坡是否能达成30%粮食自给自足的目标，但新加坡努力靠着引进国外技术缓解粮食危机，防范于未然。以上就是环宇新闻特派记者孟佑成在新加坡的采访报道。今天的新闻一早，观众朋友有没有看到我们的中华健儿其实陆陆续续都搭飞机回到台湾了。画面中可以看到小戴戴姿颖，他也是在今天回台哦。看到他在机场戴着帽子，表情看起来有点腼腆，而且和赛场上不一样的地方是，戴姿颖罕见的把头发放下来了，长发过肩，看起来相当的有气质。而小戴呢，也是一边和粉丝打招呼，一边收下粉丝的花跟礼物。尽管这一次他因为伤势比赛结果不如预期，不过戴姿颖还是大家心目中的台湾之光。不少粉丝呢，其实都在现场大喊说：“戴姿颖，我爱你，你好漂亮！”就欢迎他凯旋归国。不过讲到奥运的女将，除了戴姿颖之外，我们透过图卡来看，不止她哦，其他这几位也都是话题的焦点人物。先来看一下我们女拳王林玉婷，她在8号的清晨将要来出战四强赛，要抢金牌战的门票。但其实从奥运拳击开打之后，林玉婷就无端的被卷入性别争议的风波，但是台湾人都挺她，而且许多的艺人、网红甚至是港星也都跳出来声援林玉婷。如今呢，这个事件风波已经告一个段落了，他也可以专心的来拼金牌。但是同样被卷入性别争议的还有下面这一位阿尔及利亚的拳后克利夫，他呢也是不畏质疑的声浪。六号呢是在女子拳击的次66公斤四强赛再下一城，他击败了泰国的选手，闯入了决赛。对手针对他的性别争议给的回应是：她是女人，而且她很强。另外呢，我们再来看到跆拳道的好手罗嘉玲。罗嘉玲呢，将要在选手村为明天晚上登场的女子57公斤级的赛事来进行过磅哦。那教练也透露，罗嘉玲这一次体重控制的得宜，在来到巴黎前就已经只差了1公斤，目前则是差0.5公斤。那他也透露说，罗嘉玲在飞机上睡得相当好，飞到巴黎14个小时的飞行时间，他可能睡了有10个小时之久哦。说罗嘉玲整体的状况还不错，就看他能不能为台湾再拿下一面奖牌。再来看到这一位有魔法的少女，她是谁？中国的跳水女将全红婵。在奥运的惊天一跳展现了水花消失术，全世界的人都惊呆了。巴黎奥运的跳水双人跟女子单人的10公尺跳台项目金牌全都是全红婵包办，她也是继奥运会、世锦赛跟世界杯三大赛单人的项目通通都拿到金牌的大满贯。他在成功卫冕之后，其实也真情流露，紧紧地抱着教练，甚至也抱着他的队友林玉系痛哭。中国的网友才惊觉说，这个已经连霸女子10公尺跳台冠军2次的全红婵，她其实只有17岁，就是一个小女孩。平常没有跳水训练跟比赛的时候，她最喜欢的就是玩小乌龟玩偶，甚至呢，大家也说她毕竟还是人类，所以希望说她赛后可以稍微的休息一下。不过全红婵能有今天的表现，其实谁功不可没，就是他的教练。
他的教练被封为是最美教练哦，这一位陈若琳，他曾经也是顶尖的跳水选手。陈若琳他是身为上一代的高台跳水霸主，曾经在奥运会一次就拿下了五面的金牌，包含2008年还有2012年的女子十公尺跳台个人赛都是拿下金牌哦。陈若琳曾经经历过全红婵现在正在经历的一切，那他也都已经克服了。两个人呢其实相差了17岁，有时候像师徒，有时候又像姐妹，甚至像母女以及朋友的关系，两人呢相处其实十分融洽。那也可以看到说这一次在奥运会的赛场上，女性其实也意外是成为了话题焦点。以上呢就是本节的推播内容。还记不记得和我们的林洋配李洋王麒麟在决赛中对战的中国选手梁伟铿和王昶，他们梁王配，不仅呢王昶的外形相当的出色，瞬间呢是吸引不少的粉丝，甚至呢还有人建议他不要打羽球了，赶快去出演偶像剧。但是他其实和他的搭档梁伟铿一路走来都不容易，两个人现在是世界排名第一的男双组合，但是他们其实刚开始搭档的时候世界排名只有第444位。梁伟铿就说当时他们两个一起要报比赛需要看了排名再去报嘛，没想到先看自己的排名多少，正常来说一页是20名，结果他们翻了十几页都找不到自己的排名，最后是在第20多页的时候才看到。那王昶甚至还跟自己的搭档开玩笑说你还去翻，他自己呢实在是翻不动了。他说他从网友那边才得知说自己是排在第444名，因为排名实在是太远了。那他们两个人的教练其实也说，如果不是因为他们还不知道世界上有这么多的男双选手，但是两个人很厉害，他们只花了2年的时间就把这个444名的排名冲到了世界第一。另外我们再来看这一次巴黎奥运还有许多破纪录的事迹，像是在2024年这一次的奥运脚力项目，这一位古巴传奇名将罗培兹，他在男子式的希腊式130公斤级的比赛当中是以6-0击败对手拿下了金牌。那罗培兹他其实也成为这个奥运史上第一位能够在单一一个项目连续5届都拿下金牌的选手，他这个纪录也打破了我们的游泳传奇名将菲尔普斯的记录。另外呢41岁的罗培兹他在比赛结束的时候他是亲吻了赛场上，也把呢他比赛的鞋子留在赛场上面了，似乎也象征了他的传奇职业生涯可能要结束了。罗培兹他脱下鞋子的那一刻还说，就好像把你的生命某一部分留在那里了，这项运动让他闻名于世，而他现在要在这个垫子下面留下梦想，这也是一个会激励所有年轻人的梦想。那现在他是不是退役的传言也跟着甚嚣尘上。再来我们看到田径场上面这一位美国选手霍克，他发挥惊人的冲刺力，在奥运的男子1500公尺赛史上最高水准的比赛哦，最后的200公尺他是一路超越了5名的对手哦，这个是直接打破了奥运有史以来的记录，他是以3:27.65来拿到了男子1500公尺的金牌。更让人惊讶的是被他超过的原本那前4名他们都打破了奥运的记录，甚至有一位呢他破了奥运记录结果没有拿到牌。其实呢霍克一向都是以后段的冲刺来著称的，但是他在去年的世锦赛只跑出了第7名，那在比赛过后他就觉得自己有点软弱，落后太多了。在这一次奥运比赛开跑之前他就提醒自己不要软弱，一定要跟上，否则余生都会后悔。再来体操方面，我们看到菲律宾的选手于罗，他其实在3号、4号在巴黎奥运上面已经接连赢得了地板项目跟跳马项目的金牌，这一个呢其实也让他成为了菲律宾第一位在奥运上一次是取得了多面金牌的选手，同时这也是菲律宾第二位在奥运上面来镶金的选手哦。最后我们来看到这个小女生年纪很小，只有14岁，轰动了滑板界的澳洲青少女特鲁，她是以93.18分的超高分是夺下了巴黎奥运女子滑板公园赛的金牌，那这也是澳洲历来最年轻的金牌得主。所以透过上面这些案例其实都可以看到，不分国籍不分性别，在运动员在运动场上拼命并且要打破历史的记录的这个拼劲，其实也感动了不少人。以上就这节的推播内容。
台湾现在面临缺工跟通膨的危机，但是其实景气已经逐渐的复苏了。今年的五月到七月是毕业季，已经有5.6万的社会新鲜人都已经找到了正职的工作。那现在新鲜人的行情如何呢？根据人力银行的大数据就发现，今年的新鲜人薪资平均是来到了35,500元，和去年的2023年的35,000元是多了500块。其中他们的高薪产业都集中在了科技、医疗以及营建业，百万年薪的这个高薪之职务几乎都是师级的工作，像是医师、律师或是工程研发跟外派的人才。至于新鲜人薪资比较高的高薪产业依序有哪些呢？像是呢，医疗服务业就来到了38,370元，再来最近很夯的半导体产业起薪也有38,000元哦，以及现在相关的网路呢跟建筑软体土木工程业的薪资也有来到37,500元。最后呢，是不动产跟一些电子消费性的电子制造业薪水也有来到37,000元哦。所以可以看到，其实不外乎都是集中在医疗专业或是 AI、房地产、科技制造业等等这些热门的产业。那如果我们是以职务来区分的话，新鲜人的六大高薪职务依序又是什么呢？像是营建师作业是有来到了43,000元哦，以及刚刚的医疗专业，还有一些软体工程业的薪水是来到42,500元。另外还有像是比较专业的制程规划也有40,000元，跟工程研发38,950元，以及营建规划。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出这个，如果我们是用行业来区分的话，这些其实都是需要专业的技术或是研发职业，以及这些医疗专业或是 AI、 房地产跟科技制造等等的这些热门的职务。那么年轻人现在有没有机会可以来争取百万年薪的工作机会呢？其实专家就认为说，新鲜人如果想要争取百万年薪的机会，可以透过一些高含金的专业来成为我们刚刚提到的师级人才，像是药师啊、土木技师等等的。如果你又搭上了这波 AI 热潮，成为 AI 的工程师，甚至是演算法的工程师，和这些高薪的工程师职务一起的话，像是类比 IC 设计、数位 IC 设计的工程师等等，如果又加上您具备外语能力跟国际能力还有移动力，你可以来支援外派的职缺的话，或是你可以来领这个外派的津贴加成的话，都可以让你有机会突破百万的年薪哦。但是也不是人人都有百万年薪的机会嘛，因为每个人的这个能力不一样。那我们就可以看到从事一些未来可及的职位有哪些呢？就代表说这些职务虽然一开始起薪低于一般的平均，但是呢未来有机会可以加薪哦，或是你多磨练个几年薪水就会比较高，可能会比一般的职务高出了大概是20%的薪水。包含呢像是如果您是会计的话，或是一些财务税务需要透过考证照来累积专业的话，薪水可能一般起薪只有34,000，努力了2-3年之后可能成长25%，我们就可以来到42,000多块的薪水了。或是您在生产管理熟悉工作的内容之后，你可以培养甚至优化整个工作的品质跟流程，你的薪水也可以从起薪的34,000提高，也是25%，来到了42,000多元呢。最后呢，则是像行销类，行销业起薪可能比较低，但是如果你有一些例子或是成功的案例，让你可以拿到加薪的筹码的话，薪水就可以从35,000元成长了大概是22%，来到了42,000多元。不过谈到薪水，我们也顺便来提到我们奥运的金牌选手李阳，他今天凯旋归国了，那他之后要去国体大来担任副教授，也是首位的奥运双金副教授。可是网友就在讨论说，李阳现在拥有了2面金牌，但是他如果去当副教授的话，月薪只有09万块，这个其实对世界级的冠军来说可能少了一点。但是官方校方也回应说了，如果他之后升等变成教授，薪资都还有机会往上来提高。那观众朋友又是怎么看的呢？以上就是这节的推播内容。台湾羽球黄金男双李阳、王麒麟2024巴黎奥运成功卫冕了男双金牌，今天凯旋归来，桃园机场出现了上百位的支持者涌入机场的大厅要来接机，而王麒麟的女朋友也现身送上了惊喜拥抱，两人手牵手走出机场的通道，闪瞎众人。
很感谢大家今天来接机，然后也很荣幸今天为台湾带回一面金牌。能拿下这面金牌，我真的感觉非常荣耀。那希望，四年之后呢，有机会能继续努力，再努力一次。林昂佩回来了，创下历史纪录，首度奥运连霸，男双羽球夺金的李阳、王麒麟凯旋归来。桃园机场现场粉丝热情的好像一把火。林阳，林阳，我爱你！除了粉丝，亲友团也出动。王麒麟女友石原几套炸，四点就起床，就是要来见金牌爱人。小小惊喜，我的拥抱真的是一路走来很辛苦，然后他终于可以好好吃顿饭的那种感觉。双方眼神满是藏不住的想念，一见面先送上大拥抱惊喜，接着王麒麟与女友十指紧扣走过机场通道，甜蜜模样闪瞎众人。一下飞机就遇到见到他，当然是非常开心。那庆祝的话，当然是希望回家就先就是吃顿好的，然后对好好休息一下。可爱情侣大撒糖，甜蜜蜜。另外，王麒麟的荧幕情侣李阳也分享了未来规划。有机会的话，看可不可以参选羽协的理事长，看可不可以让更多的人可以得到身为选手的帮助，这样。夺下金牌为国争光，李阳佩画下完美句点。王麒麟要继续挑战奥运，在球场上发光。李阳则是转任教职，培养下一代，让台湾羽球继续发光。欢迎新闻陈面客观陈谢爱纯桃园采访报道。特斯拉和美式卖场合作，在台湾七家分店贩售特斯拉，甚至还推出特别优惠，让特斯拉粉丝呢转贴到社群平台。没想到引来特斯拉执行长马斯克直接宣布说，这个活动没有经过他的批准，已经取消。但是卖场回应，目前还在跟特斯拉了解当中。而我们的记者直击卖场，特斯拉合作没有取消。打开车门，钻进去，特斯拉 Model Y RDW 外形简洁流畅，让人爱不释手。但这不是在专卖店，特斯拉进驻全台七间美式卖场，不仅价格跟官方一样，还寄出多项优惠，真的是很划算。不过特斯拉执行长马斯克却出面打脸，外国知名特斯拉投资人也注意到这个消息，并在 X 平台转发消息，没想到立刻引来马斯克关注，并留言刚刚取消了这个计划，未获批准，真的好尴尬。对啊，自己的老板自己都不想推啊。对于消费者没差，他只要如果再可以买到比较便宜，他就会在那边买啊。看到的话可能会觉得说是一种曝光度，但是如果实际要购买的话，可能也不会从大卖场的。卖场官方也回应，这是卖场与台湾特斯拉原厂合作销售，目前还在与特斯拉了解中，而且优惠内容为隔热纸及电商优惠券，而非充电方案。特斯拉官方卖场不同调，不过呢，外界好奇过去美式卖场也有卖过顶奢精品，为什么之前就没问题？这个都不是跟他们签约的，这些东西都是由他们的采购人员在外面坊间，或是他们自己去在国外 order。 他一样的原因是因为他可能在原产地买的时候比较便宜啊。先是马斯克跳出来打脸，后是卖场优惠内容转弯，行销活动规划到上线，恐怕过程都有漏洞，也让合作的好事大打折扣。欢迎新闻张响、庄品达台北采访报道。再来关心巴黎奥运，我们中华队的选手第二批今天已经凯旋归来了。带你看到我们的羽球女神戴资颖一入境，球迷就疯狂的送礼物跟花，让戴资颖几乎是拿到手软哦。而涉及铜牌选手李梦远、羽球一哥周天成也都虏获了大批粉丝的心，就连总统赖清德也特别在飞机上面送上了惊喜广播，要来感谢台湾之光，让世界看到台湾。球女神戴资颖笑笑挥手，本届奥运是她的最后一舞，虽然无缘夺牌，但是带伤出阵，拿出最好表现，让全台球迷满满的感动。戴资颖现身现场，粉丝全部陷入疯狂，纷纷献花送上祝福，拍照签名样样来，小戴礼物几乎是拿到手软。二三，再一张，看这边，一二三。涉及铜牌李梦远，羽球一哥周天成一开宣挥台，高人气完全藏不住。大家都是最好的后盾，所以就是希望大家继续
支持运动员，然后支持每一个项目，我们有这个凝聚力，然后可以把国人再次凝聚起来。希望大家能够继续支持我们社稷，让我们有更足够的力量跟氧气，创造更多的不可能。球迷热情接飞机上也是充满惊喜，总统赖清德也特别送上暖心广播。乘客，各位机组人员，大家好，元首拿出了最精彩的表现，让世界看见台湾。也代表您一直以来带给我们的荣誉与美好，您永远是我们心目中无可取代的精彩传奇。谢谢。中华健儿人回国，每一个选手都拼尽全力，全部都是我们的英雄，谢谢他们让世界看见台湾。华视新闻吴荣宇、叶玉娜桃园采访报道。好，接下来看到中华队黄金男双林洋配今天风光回台湾，李洋更抛出了震撼弹，宣布退役之后除了当教授之外，也想参选羽球协会的理事长。而分析李洋的球员生涯一直都没有被看好，甚至连李洋的爸爸都说不是快料，但是他靠着自己的努力跟毅力成为两届金牌得主，这样的性格也被看好能够替台湾培育更多羽球人才。李洋王麒麟冯光回国，面对镜头秀出金牌，不过此刻光荣可是以前的李洋想都不敢想。他放弃的时候是他爸爸给他一句话，说你不是这块打球的这块料。李洋大器晚成，高中一直没能升上甲组，直到大一下学期苦熬七年才升上甲组，这次巴黎奥运摘金，同样开局不被看好。近三年来的成绩其实真的蛮起伏的，那也蛮多人真的不是那么看好我们代表台湾参加奥运可以夺得好成绩，我们很高兴可以坚持过来。2021年退出冬奥光环后，林洋配陷入低潮，世界排名一度掉到18名，而最后大反转摘金，跟他坚持到底、永不放弃的个性有密切关系。接下来你会到台体大任教，那同学都很期待，可是又很国体大哦，国体大师，然后那同学抱歉，这个很重要。纠正记者提问同时，连喊两声抱歉，可以看到李洋细心有礼。网友也观察到，李洋不管是在换球、领奖牌时，都跟工作人员说谢谢，甚至连擦完汗的毛巾也整齐折好，尊重场上的一切，更体现在他告别球场那一吻。如果是一个瞬间的话，我自己觉得我是亲吻球场吧，因为对我来讲象征告别球场这个舞台。努力付出，认真告别，更抛出震撼弹的话，看可不可以参选羽协的理事长，看可不可以让更多的人可以得到身为选手我的帮助。这样我觉得他蛮适合的，那种公正不阿的感觉，而且对羽球这么的热情，也可能想把这个精神推给全国羽球人的每一个小朋友的一个心理。李洋即将30而立，精彩的人生下半场正要上场。欢迎新闻张小雨、庄品达台北采访报道。来看到羽球一姐戴资颖结束巴黎奥运回国前和李洋的合照，长发造型展现难得女人味的一面，获得很多网友称赞。而今天她回到高雄，一早就有粉丝专程赶来，也有邻居挂上了台湾之光的红布条，欢迎戴资颖回家。面对镜头，戴资颖也透露等养好伤，有机会出战日本羽球公开赛。一身简洁白 T， 长发利落扎细，羽球一姐戴资颖7号下午抵达高雄老家，被问及后续生涯规划，小戴松口，有机会继续参加比赛。我目前先把伤养好，然后准备后面的比赛这样子啊，明年还没有决定，大概不到2周还有日本公开赛吧，然后但还要先看自己的状况复原的怎么样。结束奥运最后一舞，或许此刻终于可以展现自己不同于选手的另一面。李洋抛出返台前的合照，小戴放下长头发，笑容甜美，变得更有女人味。之前可能比较少跟他就是有机会一起聊天，然后可以一起聊天的时候发现其实有很多的想法是蛮相似的啊，因为他之后也要就是退役，可能去当老师还是什么。知道小戴要回高雄，有粉丝一早就从台中赶来，戴家邻居也展现热情，在外墙挂上台湾之光的红布条，欢迎戴资颖回家。他实在是太厉害了，对啊，他的精神实在是让我钦佩了。毕竟很少有时间是属于自己的，好，那我们希望他可以好好的规划他接下来的生活。不可能没有退役的一天吧？退役
之后，戴资颖曾说想要环岛，好好看看台湾，也会想要当三宝妈。但无论小戴怎么做选择，台湾羽球一姐的下一步都将拥有万千粉丝的支持与祝福。寰宇新闻林维凯、朱家松、王悠扬高雄报道。特斯拉和美式卖场合作，在台湾七家分店贩售特斯拉电动车，甚至还推出特别优惠，也让粉丝转贴到社群平台上。没有想到，却引来特斯拉的执行长马斯克直接宣布，该活动未经批准，已经取消了。卖场也回复，经过台湾特斯拉要求，台湾美式卖场将在八号开始停止车辆销售。打开车门，钻进去，特斯拉 Model Y RDW 外形简洁流畅，让人爱不释手。但这不是在专卖店，特斯拉进驻全台七间美式卖场，不仅价格跟官方一样，还寄出多项优惠，真的是很划算。不过特斯拉执行长马斯克却出面打脸，外国知名特斯拉投资人也注意到这个消息，并在 X 平台转发消息，没想到立刻引来马斯克关注，并留言刚刚取消了这个计划，未获批准，真的好尴尬。对啊，自己的老板自己都不想推啊，对于消费者没差，他只要如果再可以买到比较便宜，他就会在那边买啊。看到的话可能会觉得说是一种曝光度，但是如果实际要购买的话，可能也不会从大卖场的。对此，美式卖场官方也回应，因应台湾特斯拉要求，卖场将于八号停止车辆销售。特斯拉官方卖场不同调，不过呢，外界好奇过去美式卖场也有卖过顶奢精品，为什么之前就没问题？这个都不是跟他们签约的，这些东西都是由他们的采购人员在外面坊间，或是他们自己去在国外 order。他一样的原因是因为他可能在原产地买的时候比较便宜啊。行销活动临时喊停，怎么车子都开卖了，老板才后知后觉，恐怕整个过程都有漏洞，合作好事如今也变掉。欢迎新闻张向宇、庄品达台北采访报道。好，现在是农历七月，有房仲在脸书征求凶宅试睡员以一天一万的薪资找勇者尝试。贴文曝光立刻引发话题，有民众说感觉住了可能会生病，不过也有人看上高薪想要试一试。民俗专家廖大乙就提醒民众，想要入住可能不要太铁齿。房子过去多次传出灵异事件，被冠上凶宅称号，让人看了不禁瑟瑟发抖。不过网络上近期有个职业再次窜出，掀起热烈讨论。农历七月鬼门开，相传好兄弟都会来到人间，因此这个时候都会有很多禁忌。没想到一名房仲上网发文征求勇者入住疑似凶宅的房间，开出一天一万的高薪水。仔细一算，入住满月就有31万，甚至可达年收超过300万元。也有网友幽默回应，这薪水根本凶宅变豪宅。也有人说，还是每天烧5000元金纸给室友，对半分就能维持好关系。实际访问民众，真的敢住吗？敢嘞、欸！哎呀，借钱用的。我们现在实习一个月6000块，10000块啊，对我来说非常的。充裕，就是反正我是会怕可不会生病还是干嘛的，我应该不会做这件事情。这是中介业者一个卖屋的计头了，铁齿的人，你故意明珠不放，你去一个晚上赚10000，搞不好你请道教的师傅去养啊，师公去养啊，这个费用超过10000。在凶宅过夜赚快钱，业界还真的有躺着赚的职业洗屋师，不是真的洗，而是入住凶宅洗去凶气，洗屋后还配合宣传房价，工作月薪45000元，年收54万，遇到重大新闻的凶宅价格还得另外谈。就是这个社会上什么工作都应该有人做。农历七月的故事众说纷纭，住凶宅虽然有机会拿到高薪，不过民俗专家也提醒，太铁齿有可能得不偿失。欢迎新闻客观陈谢爱纯台北采访报道。来关心，受到凯米台风影响，搁浅在台南黄金海岸的货轮苏菲亚号涌入了大批的民众来沙滩拍照打卡，假日的时候甚至高达1000人次。而最近船身上面还多了我已不在的涂鸦，疑似是出自周杰伦搁浅的歌词。而这处期间限定的网美景点预计在8月底就会就地拆解移除了，因此今天船身周围已经围起了铁皮围篱。
搁浅在台南黄金海岸的货轮苏菲亚号就像台版铁达尼号，因凯米台风影响导致八艘外籍货轮搁浅于台南、高雄、屏东等地，期间限定景点周末涌入打卡人潮，每天超过1000人次，甚至一度造成交通瘫痪，不料却有民众在船身肆意涂鸦，就不太 OK， 因为这是算私人产物，哎，这不属于他们的，本来就不应该这样子，是自然，而且其实真的蛮危险的。货轮船身上多了"我已不在"四个大字，照片被 PO 上网，也被眼尖的网友发现是周杰伦《搁浅》里的歌词。而这处期间限定完美景点却被刻意涂鸦，再次引发话题。在我们所谓的涂鸦这件事情，其实文化局在我们的市卫地下道以及我们的南区体育公园都有设置专区，有机会的话还是常到我们的文化局设置专区来呈现他们的一个街头文化的部分。其实因为每日涨退潮会造成搁浅货轮位移或是周围沙滩松动的可能性，海巡署提醒民众不能太靠近，以免发生危险。施工人员在船身围起铁皮围篱，因应后续船体移除作业，预估8月底就地拆除。要捕捉这处网美景点，得把握最后机会，最重要的是得注意安全。环宇新闻陈彦蔚、主家宋于姿婷台南报道。请订阅、按赞、分享环宇新闻 YouTube 频道，并开启小铃铛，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